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卡斯，好久没录影片了。我们今天要去一间叫做肉球森林的餐厅，然后他们的特色是里面有狐獴跟大嘴鸟，还有猫，就在我们家附近。那边吗？嗯，然后它可以跟狐獴亲密接触，好期待！哪里看到的？狐獴，就是在市场。还想养狐獴？养狐獴好不好？不好，养不起，养我。狐獴，肉球森林。哦，然后它是要用网络预约吗？线上定位，它没有办法打电话定位，而且之前很夯的时候，它大概要，我记得好像要很久才有位置，然后刚好我们趁这个热度结束之后，我们再来。昨天说今天就预定到了，然后它是低消300块，它有4个用餐时段，11点半到1点半，2点到4点，4点半到6点半，还有7点到9点。低消300，2个小时。记错时间了，我们是4点半的场。我们的景色是鸟，好可爱哟！它去哪里？它走了。肉球森林的宠物，猫好大只。介绍一下我们点的餐点。忘记了。海鲜炸海鲜拼盘。海鲜拼盘。这个就是鱿鱼圈，然后这个是炸虾跟鱼块，蛮好吃的。我觉得好上火啊。好油啊。多香。评价一下它三明治。我还没吃到肉。肉在这。人家三明治明就用这样好好的，硬要把肉分开吃。分开吃是外头。哇，你不走哦。很高哎，等一下。不管是动物王，没有看镜头。没有。你想太多。大嘴鸟样子，用屁股。啊，它站起来了。它站起来了。哇，它帮你脱口罩。No， 不能脱口罩。不要从看到鼻孔开始。他如果面对你，就会看得到。他知道你的肚子有东西吃，尾鱼肚。没有压力。感觉在看哪里可以。走了，拜拜。超棒。狐獴好可爱。想养。狐獴想养。难养。不难养。狐獴跟猫狗一样。但是面包虫我没办法。只因为面包虫。面包虫有点恶。面包虫好多啊。如果可怕很多。如果养狐獴，我的狐獴可能要吃素。只能吃水果。是
好玩，建议如果喜欢狐獴跟大嘴鸟的朋友可以来玩，但是只能网络上预约哦，电话没有预约。没有电话。没有电话。拜拜。